下午好啊！欢迎新一直播间的所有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啊！我们在这个田里面把这个草给割了啊，割了重新种那个黑麦草啊。黑麦草的话就是过不了夏天，那现在是冬天种啊，秋天冬天种，然后明年开春喂。把黑麦草割完了呢，我们又要种这个玉米草，玉米草能过夏天。这边割一下也可以了，不用那个了。像以前他们种田的时候，就是用镰刀啊，就是把这个在这里全部都割掉啊，割掉。如果不割的话，那个它会影响产量，再加上如果不割到草堆里面多的话，那个老鼠也多，所以的话就要拿镰刀都割掉。以前用镰刀割的话，要砍到那上面去了。要砍到那上面去了？对啊，你看这个太阳挡住了，这个都被挡住了。你看，他说要砍到那上面都要全部砍掉。这些田都要砍掉，以前种田。那这一块田的话都砍下去很干净的。因为像现在啊，这么多草啊。这里都你看路都没有了，现在没有人种田啊，没有人种，全部是草。这2年的话，我们还在这里种一种，如果我们再不种的话，更加没人种了。我们现在这里的地都荒了特别多了。我们割这下面，今天这种鱼草的可能要割这个草的，割几天啊，割几天，然后又还要翻地，把地翻好了，到时候就撒那个草种就快了啊，撒好种就快。下午好啊，欢迎新一直播间的所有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啊。这边这个矮一点的，它就割掉了。那边那个高的，有好多竹子的都没割。不会，猕猴桃不会啊，因为我们是成熟了之后才采摘的啊，前2天才采摘的，不会啊，一样的，它拿回去是一样的啊，会不会不硬的啊，它不是冰冻，它只是就是像那个冰箱保鲜一样的啊，冰箱保鲜一样，它不是冻过的啊，不是冻的，一样的，拿出来是一样的啊。就是因为它那个现在的话，这个季节就是前一段时间不是一直干旱嘛，干旱后面就下雨了，下雨后面我们就采摘了，如果再不采摘的话，它就会坏掉，所以的话就在那个冷库里面，就是才刚放去2天啊，没有多久，才刚放2天的，
因为我们是成熟的季节，它采它的它不会啊，它不会不熟的，它会熟啊。感谢关注啊，感谢所有朋友的关注，谢谢你们啊。如果那个华姐，如果你想现采那个吃那个，现在现发的那个的话，就是你看一下我那个29.9块的那个链接，29.9块的那个链接到39.9块的，有一个大果和一个中果，它那个是现在现发的，那个是以前的老品种，那个会便宜一点，其实比之前便宜一点啊。所以的话，你可以试一下啊，试一下那个，就是唯一的不好，你自己来了吃没关系，就是成熟了之后它的外表颜色不太好看，就是味道的话也还可以。我买到陕西的一点反应都没得啊，那个用户3004，你可以试下我们家的啊，可以试下我们家的猕猴桃。磕碰的话颜色还是可以的，也就是怕磕碰到啊，磕碰到呢颜色就不好看，对，就是那个颜色不太好看。吃的话还可以，就说以前的话我们就只种了那个品种，然后就是我们那个现在现发的话不磕碰的话也没事。在果子没有露水、下雨时它放了不会坏。对，是对的，所以说我们在下雨的前2天就采摘了，是的，是那样子的，是的，是。然后像这2天下雨，我们都没有采摘货啊，就是这2天下雨没有采摘。然后所以的话，我们明天发货。明天因为我现在也接了单，这2天，如果不是抖音接的单的话，就是它抖音的话，我是24小时必须发货嘛，没有48小时，我设计的是48小时必须发货。但是我私下接的单的话，就是说我哪天方便就哪天发，都是那样子的。所以的话，我们明天会去发货啊。就是说，如果下雨天采摘的果子的话，是没有那个天晴天采摘的好。用户，如果你在陕西那里买的没熟的话，你可以试下我们家的啊，试下我们家的，因为那个华姐是之前买了我们家的啊，买过的，然后她觉得好，然后她想回购，可以试一下我们家的啊。因为可能等你明天摘10斤，明天帮我发。你等一下帮我摘10斤，我明天去摘，今天不摘，明天摘，明天我发货的时候去摘。那我跟你说一下，华姐，就是现在的话，就是我现在还没采摘的那个品种也是黄心的，但是就是说不一样啊，它那个品种不一样。黄心的那个名字叫惊艳，就是惊艳，市面上大量卖的那个黄心的啊，那个品种。之前你买的是奇异果，就是这市场上面买的那个贵的啊，然后现在就是说口味的话是差不多的，唯一不好的就是它成熟之后，怕它那个颜色就是果皮颜色不太好看，那你们会认为它是坏的，它不是坏了，它就是那个颜色不好看。如果你不嫌弃是那样子的话，明天我可以给你给你发那个对，现在现发的。所以我前天的时候也有朋友问，也是老顾客想回购的，然后他也是跟我他说他们不在乎那个，就是说怕不好看，只要你不磕到不碰到，其实应该都还行，就是怕你们不小心摔了之后，它就好像是碰不得。碰了就容易就是说伤掉，果皮就不好看，是那样子的。但它不影响，所以那个品种的话，就是说市场上面其实它的那个味道啊干嘛的都还，而且这个就是说我现在这个品种的话，就是不摘的这个老品种啊，它比那个之前你们买的那个会更香一点，更香一些。甜度的话，它们2个应该是都差不多的啊，都差不多的。到时候对，不好看没关系，对，那你不在乎就可以。到时候你就下载那个是新做的链接，29.9块和39.9块的那个5斤装啊，5斤装，然后就是礼盒包装的那个的话，我不敢用那个普通箱子装，因为快递太暴力了，磕伤了之后，到时候熟了之后我怕坏，然后不好看，所以我就没有做那个普通装，就做到那个箱子的啊。那个是29.9块的，是5斤装的；39.9块的是大果，也是5斤装啊。对，是的，没关系啊，那你们那个就可以。我看来我还是要晚上的时候直播一下卖果子，因为我看好像我回购的人还挺多的，因为我们没有，我就一共才卖了3次啊，就是你卖的那一天是最后一天了，我就卖了3次，后面就没直播过。所以说我还是想着，要不晚上就是说坐在那里直播一下专门卖果子。还可以的，就是那个也是黄心的，就是这个皮比你之前买的那个更薄啊，它更薄一点，就是很薄的一层。
啊，你这个猕猴桃可以栽到什么时候啊？我老公说只要天气好，他说也可以，就是说不打霜的情况下，它可以一直在树上面。就霜降啊，我们都会到霜降以后，对，霜降，如果它不打霜的话，今年我没多少的话，就一直留在树上。今年没多少，今年可能一共才，他之前告诉我的是400-500斤。昨天我们到那个山上面看了一下，因为我们那里山上面到处都有一点嘛，那个的话应该还有1000来斤啊，那个也不多，因为去年全部嫁接了，就是之前你买的那个黄金果，就留了一点之前的那个老品种。对，如果你不介意它不好看的话。